男子路都走不稳，但脚却不安分，看到路边机车使尽力气奋力踹倒，见一台就踹一台，整条街几乎无一幸免。早上大概十点多起床的时候，就看到这台车跟我这台车都整个倒，对面的邻居就跟我们讲说，好像听到是有人就是踹倒这样子。一觉醒来，机车变骨牌，还以为是被汽车撞倒，一调监视器才发现，宝贝爱车竟然是被陌生男子踹倒，不止车身伤痕累累，就连一旁盆栽也全被撞破。那个塑胶的地方好像有裂开，所以就锁不太紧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。当下的话，后照镜是直接就是往前倾。深夜出现踹车男，警方获报，马上调阅监视器追凶，这才发现原来不止这处巷弄被踹了四台车，300公尺外的132巷也有两台机车遭殃。警方锁定身份，发现这名踹车男似乎有点眼熟。快点，你家在哪里？对啊，拜拜。你可以自己回去哈。好，拜拜，不要睡觉喽。原来这名中姓男子228凌晨竟然醉倒在北捷市府站旁，警方到场叫醒他，他却头也不回，直接闪人，接着闯进虎林街巷弄内，开始疯狂踹车，让附近住户气炸报案。全案后续毁损罪函送地检署侦办。警方两天后顺利逮人，但周男却向警方供称自己喝醉，什么都不记得，所幸踹车恶行监视器全都录，被害车主目前也正式提告，要让男子为脱序行径付出代价。记者王俊文、尤涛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